各位小伙伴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推荐我们这一款小红书综合节流获客工具，好久没给大家更新了，因为最近比较忙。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工具的一个主的页面，这里就是安装包的，是我们一个更新的一个安装包，更新了有，如果说有新的版本，我们这个更新包它会第一时间去更新。这个小红书综合节流获客工具的包括采集这个作者笔记，采集作者笔记，采集笔记，采集评论，采集用户，包括下面那个关注笔记操作区。笔记操作区的话，就是在笔记下做一个评论，还有一个笔记新评论监听、养号、文案撰写这些功能。我们这个工具的它支持同一台电脑多开，为了风控，我们这一款也加了一个独立的一个 IP， 一个账号一个独立一个 IP 来操作，这样的不会被风控。这里边就是一个获取的一个库 K， 如果说你有库 K 账号的，可以自动的去登录。如果说你想清除的这个账号呢，自动在这里边清除就可以了。我这边给大家简单做个演示，比如说我们想去做创业的，比如说创业副业，我拿这个案例来给大家说一下，直接把它复制下来。我们这个工具它也支持多个关键词来采集，在这边排序这边我们选择一个最新版，这边有一个实时筛选，等下给大家演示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一个效果。我这个账号的话已经登录过了，工作台正在筛选中，已经都出来了。这里边如果说我们没有实时筛选的，有一些笔记的话都是比较老，包括时间，发布的时间，还有评论对吧？点赞收藏类型啊，这些都比较反散。我们想要精准的一次性的一到位，我们把这个实时开启就可以。我先把这个全部关掉，停掉的话，我把它全选。我们这边呢也可以把它全部都删除掉。我们把这个实时开启，我们要的是评论区的用户、粉丝、用户评论。我们直接把这个评论，比如说每个视频最少大于10个的，时间呢也可以根据大家一个需求来选择。比如说今天是22号，只有22号。我们比如说从18号开始来采集，直接来采集我们这个对应的一个筛选的一个条件。那它正在筛取中，筛取我们想要的一些数据，真实的一个数据，包括发布的时间、点赞量啊、评论，这些都是我们一个精准的实时采集的一个功能。无论我们这个软件上，无论你是从事任何的行业，都是可以进行去采集、去搜索、去挖取最新的一个笔记的一个评论，一个数据。我们先把它停止下，我们来进行第二步来操作，包括连接这些都是可以复制的啊，这些包括作者的 UID，都是可以复制。我们如果说我想去采集这些下面的评论用户的，我们可以鼠标右击啊，全选完了以后，这边勾选到增加勾选到评论采集，在这里我们采集过来的数据，这个就是一个数据的一个连接，我们可以直接来采集，给大家看一下效果。等一下给大家说一下如果实时采集是这个板块，包括条件的话，这个是条件筛选，包括用户的二维码，这个企微到微信，如果说第一时间，比如说我们可以挂机在电脑上，同时去跑。如果说有新的消息，我们指定的一个消息，它会自动的推送到企业微信上，这个就是一个企业微信的一个功能，包括这个用户的二维码，比如说这个睡不着，我们也可以实时的去观察这个用户的头像，比如说我先暂停一下，比如说这个用户，我们也可以直接去访问作者，访问这个用户，来给大家访问一下。睡不着，这个都是一个很精准的一个实时的一个功能，包括这个甜甜圈，比如说这个甜甜圈呢，我们也可以直接就是去访问他这个人物的头像，我们也可以通过手机去扫码来获取这个用户的信息来进行对接。这个就是一个采集笔记的一个功能，所谓的一个介绍。比如说我们这边一个条件筛选，我把这个时期开起来，包括这个边地区也可以筛选，包括评论内容。我看很多用户他这边有个球带，我们想指定的一些关键词，比如说球带、球，有一些用户问如何去用，怎么去用，怎么去操作，如何学习这些关键词，
对吧？学这些关键词，我们想是去筛选这些关键词，来通过我们这个指定的一个关键词来筛选。我比如说我把这边全部都删掉，都清除掉，也可以导出的，这些所有的数据也可以导出的，我们来直接筛选我们想要的一些关键词。我们这个工具无论是从事任何的行业都是可以去操作，看全都是求带，只要是有求带指定的一些关键词，我们第一时间都是可以把它全部都采集出来的。这个就是一个评论区采集的一个功能。下面的话就往下面去讲，不演示了。我们是吧，采集过来的用户肯定要批量去和他们沟通，如何去沟通？主要全选的话，这边有一个全选完了以后，这边有一个关注区，勾选到关注区。关注区，在这边操作话，这边有一个关注区。我们因为小红书的，无论是手机端的话也好，无论是你是怎么操作的，你必须要批量去关注用户去回复了你才可以取得联系。比如说你批量去关注这些用户的吧，用户肯定会第一时间去看你的信息，关注信息吧，如果说对你这个行业感兴趣的，还会第一时间和你取得联系的。这样的小红书因为在没办法批量去私信。假如说你是手机端的，它也每天也只能去私信10个。这个小红书它只能通过这个关注区去批量去采集这些用户，和用户去打招呼，然后来进行交流沟通。比如说这个几个用户，我关注用户，点赞第一个作品点赞，我这边的话先设置0.5秒，建议大家3分钟左右，一定要记住3分钟左右。我这边设置了0.5秒，给大家做个演示。开始，第一个用户已经关注成功了，上面已经反馈关注成功。关注成功的话，他会如果说他有作品的，会在第一个作品去点赞；如果说没有的，他会自动到推荐区去刷视频去养号。这样呢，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防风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功能。现在正在刷视频，刷推荐区的视频，去浏览去访问，这样的大大的降低了一个风控的一个风险。如果说你批量一次性去关注很多，这样的特别被风控。第一个已经执行完成了，现在正在执行。第二个用户正在关注，也关注成功了。他也是这个用户也是没有作品的，他都是没办法去点赞。下面又在主页去刷视频，去浏览，去关注，去养号。这个就是一个关注区的一个功能。我这边呢就不往下面去显示了。下面还有一个在视频操作区、笔记操作区这边，对吧？我来比如说笔记操作区，笔记操作区的就是等于说在笔记下给留言，比如说点赞呢、评论呢、点赞呢、收藏、艾特。如果说你想艾特自己的一个大号的，也可以去艾特。配置的内容根据大家的一个需求，一行一句话，嗨好，非常好，想学求带。我这边的话随便编辑。如果说你想艾特自己的一个用户的情况下，你也可以去添加自己的一个大号。如果说你用小号批量去操作的情况下，你也可以去直接艾特一个大号，自己的大号也是一个怎么说呢？也是一个引流的一个方式吧。比如说我这边来随便复制2个 UID， 我想去艾特自己的一个 UID， 比如说我设置了2个，我随便设置2个。如果说你想多添加几个的，你也可以自己根据大家一个需求来添加。我现在这边就添加2个就可以。艾特用户，每个用户的话是0.5秒，建议大家3分钟左右保存。给大家看一下效果。开始任务正在操作中。我们这一套工具的还会模拟真人在评论区去刷视频、去浏览，这样的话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养号的一个习惯，不容易被风控。现在正在执行任务，正在浏览评论的信息，已经点赞成功了，收藏成功，正在做评论。好，对应的这个好已经发送成功。这玩意已经发送成功了以后，这后面有一个倒计0.5秒以后啊，它会自动的去艾特自己的一个大号来操作。现在正在艾特自己的一个大号，正在艾特第一个用户，艾特第二个用户，正在确认。这个就是一个艾特并且评论的一个功能，这个就是一个操作区的一个功能。还有一个新评论监听，下面我讲一下这个新评论监听。比如说我这边的话指定了一个关键词，比如说这些关键词，我想来获取这些关键词，直接把这个采集过来了以后，我们直接添加新评论监听，把它全部添加到新评论监听这边。这个里就是我们刚才的一些采集过来的视频。评论内容的话，还是
比如说以这几个为主，企业企微的自己去设定，自己不懂的话就可以去百度。我这边的话，一个点赞新评论，回复新评论，评论内容的话，比如说111，333，我这边随意的去设置的，根据大家一个需求来设定。比如说我这边的话还是0.5秒，建议大家3分钟左右，不要过快，过快的容易被风控，不要来找我。我给大家说了很多遍了，一定指定了很多遍。我开始任务，开始任务，只要采集到我们想要的一些关键词啊，它会第一时间的去做一个按击评论。对，我这边的话，这个没设置，比如说从1号开始设置，10月1号开始，因为刚才那个时间是今天的时间，开始监听，它正在监听中，它会自动的去回复啊。比如说想学，我们第一时间它这个回复的内容是对吧？它这个里边的评论内容它也是随机的，它是随机的操作。它这边一个倒计时，倒计时完了以后啊，这个为什么要设置这个倒计时？倒计时就是为了一个风控的一个功能。你如果说你批量速度过快的话，很容易被风控，因为小红书的话也对风控这个也比较严格。第二个用户111，对吧？11对应这个11，对吧？怎么这个对应的怎么，对吧？它一边采集一边去做评论，一边去倒计时，这个就是一个新评论监听的一个功能。还有一个作者，对吧？我这个功能的话，我先暂停一下，就不演示了。还有一个采集这个作者笔记，比如说我这边的话想去做，上海，比如说上海美女，我想去采集这些用户，是吧？随便什么样的行业都是可以的。比如说你是做机电的，去做旅游的，做教育的，对吧？无论是从事什么样的行业，你都可以去搜索去采集，把它直接采集过来。看这个速度也挺快的啊，包括他这边的有没有作品，对吧？有几个作品，有多少作品，这边的话都是可以显示出来的。我这边呢，节省大家时间，我先采集这些。比如说这个用户是吧？我想去采集他所有的视频，怎么去采集的？这样把它勾起来以后，直接有可能看不太清楚。这样，比如说这个是吧？采集作者笔记，我把它勾起来，在这里边，这个就是我们指定的一个用户去采集，我直接把它采集过来。把他所有的视频都自动采集出来，采集出来以后啊，下面的也可以去做评论，去采集他这些用户的评论，包括笔记操作区，也可以在他笔记下去做一个评论，也可以去采集他评论的用户的评论，这个就是我们整套工具的所有的一个功能。如果说感兴趣的小伙伴，可以直接在评论区做评论。我会看到第一时间去回复，这个就是我们一个更新的一个版本的一个这个就是一个更新的版本。我们这套工具的知识贴牌，如果说有需要的小伙伴，可以私信我，在飞机群，与我取得联系。感谢各位小伙伴的收看，再见。